朱拉尼突然想通了。我方在联合国投下弃权票后，结束访美的朱拉尼立马嗅到风声，当即调遣自家外长访问我方，只为从我们这里听到一句话。可面对叙利亚这次的动作，我们并没有着急点头，而是当面抛出了一个不能拒绝的要求。当地时间11月16日，叙利亚方面正式对外宣布西巴尼访华的消息，而这也是临时过渡政府外交事务负责人第一次到我方访问。由于叙利亚政权正在处于过渡期，西巴尼并没有被赋予外长的头衔，但事实上他承担着一个外长的所有职责。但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西巴尼这次来访的任务其实非常简单，就是为朱拉尼后面再来中国铺路搭桥，并且直接向我们请求国家重建所需的资金和科技支持。要知道，在1周之前，朱拉尼在美国的访问是叙利亚重返国际舞台的重要一步。特朗普在当时不仅公开迎接了这位叙利亚临时总统，而且还宣布美国将暂停对朱拉尼的个人制裁。在白宫会晤里，朱拉尼表现出强烈的合作态度，不仅同意美军持续留在叙利亚境内驻扎，还提议同美国一道开采石油资源，甚至对和以色列接触这样敏感的话题也没有完全拒绝。但我们把视角拉远，就不难看出，事实上朱拉尼的外交突围早就开始了。此前他前往沙特、俄罗斯等地访问，形成了多点开花的局面。而朱拉尼之所以这么着急布局，还是因为叙利亚现如今又2个大难题：一是争取更多的国家给予外交承认，打破外交孤立；二是吸引外国投资，为饱受战争创伤的国家带来重建动力。要知道，经过多年的冲突，叙利亚的经济其实早已经崩溃，基础设施遭到严重破坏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外界给予的帮助对于叙利亚而言就是救命稻草。而在众多可能的合作伙伴当中，我们的地位算是很特别的。我们作为全球的主要经济体，有巨大的影响力的同时，也是基础设施建造大国，在重建事务上有丰富的经验以及成熟的工艺。可以说，放眼全球，我们是为数不多的能和叙利亚建立深度合作的国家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西巴尼在来访时也是直言不讳，明确表示叙利亚现阶段的重建需要中国的帮助。而面对叙方的诉求，我们也保持冷静的视角。毕竟在安理会就调整叙利亚制裁决议投票时，15个会员国中14票赞成，唯独我们投下了弃权票。而我们这次没有投反对派，是因为我们同情叙利亚民众的苦难，支持国际社会推动叙和平进程。没投赞成票，则是我们对叙安全形势感到担忧。而且我们也在表决后的解释性发言中明确表示，叙利亚的安全形势十分脆弱，大量外国武装分子趁机做大，严重危害着叙利亚地区乃至国际的和平与安全。所以，打击极端主义才是叙利亚开展国家重建的基础。可以说，我们的表态不仅点出了我们对于叙利亚问题的基本态度，也是我方参与叙利亚重建的硬门槛。毕竟，没有安全稳定的大环境，任何重建计划都是纸上谈兵。但我们站在叙利亚临时政府来说，我们的要求也是百利而无一害，因为我方始终以互利共赢为核心。再加上我方参与重建可不是简单的钱的问题，而是要派出大量的人员项目进行深度合作。如果叙利亚不能清除极端主义隐患，那么我们很可能连自己利益都保障不了，谈何重建呢？如果我们作为基建大国都被劝退，那么谁还敢来帮助叙利亚呢？更重要的是，极端主义也是导致叙利亚动荡的原因之一。如果不彻底打击这些武装分子，即使叙利亚能得到短期援助，整个临时政府的治理也无法长久。而从外交逻辑上看，朱拉尼政府试图用联美外加多点开花的模式打开局面，但美国支持往往会附加政治条件，而且很难提供大规模重建资金。但我们的援助不带政治条件，也更符合叙利亚的长远利益，前提是叙利亚要满足我方的核心安全关切，拿出实际行动，才能获得真正的支持。而此次西巴尼访华也明确答应我方反对一切形式的极端主义，绝不会准许任何组织或者机构利用其领土来危害我们国家安全。但我方也很清楚，
叙利亚的口头承诺要变成实际行动。只要叙利亚能落实承诺，那么不仅能为中叙合作扫清障碍，还能给自己赢得稳定的发展环境和广泛的国际支持，这些都是实实在在的利益。未来中叙关系能不能有新的突破，叙利亚能不能真正走上重建之路，就在于叙方有没有在反恐问题上拿出足够的诚意和力度。这既是我方不可逾越的底线，也是叙利亚走向长治久安必须迈过的一道坎。